喉咙干痒咳嗽是什么原因？如闻医生特邀专家赵玉祥，陕西省人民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医师。喉咙干痒咳嗽原因比较多见，多半是和呼吸道的慢性有相关性，比方说慢性咽喉炎、支气管炎以及过敏性疾病的一个伴随症状比较多见，还有一个反流性咽喉炎，都可以出现一个咽喉干燥、咳嗽、痒等等不适。对于这一类患者，通常无法做到自我甄别这个病因，建议这一类患者到医院由专科医生通过系统的全面的检查来准确的甄别致病因素，这儿进行对应和对症治疗，获得一个比较满意的治疗效果。不同的患者有不同的致病因素，只有你明确了这个致病因素以后，让这种致病因素获得一个轻致对咽喉腔的一个伤害，才能达到一个保护的作用。对于咽喉的这个疾病，各种疾病还是最佳的方式就是规律生活，不要过度肥胖，减少这种烟酒不良这种饮食习惯，比方说过度辛辣刺激等等这一系列伤害咽喉腔疾病的一个因素。只有这些致病因素停止了，咽喉腔慢性炎症才有可能获得一个比较好的治疗效果。通常这个干痒咳嗽它本身不会引起其他疾病，它通常是其他疾病的一个伴随症状。我们建议还是到专科医院来做检查，明确这个疾病本质，确诊以后才能获得一个比较合理的诊疗措施，让你的疾病早日康复。